哇，你的冰箱这么大，又高级又洋气又时髦的冰箱，奢华。其实没什么好东西，知道吗 ？Hello， 大家好，我是辣目洋子。今天已经是我在老家待的第43天了，也是自打我上学以来7年时间内跟爸妈相处的最长一段时间。就我爸妈呢，已经从刚见到我的时候的欢喜，到现在是个路人。看我爸干嘛呢？我爸在已经练习他的霹雳舞了。爸，给大家来一个。来一段。啊，来一段。结果后期会给你配上音乐的。OK。然后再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家非常爱蹲在投影仪上的猫，叨叨。菲菲刚才跑了，再给看一下菲菲。嘿嘿嘿。看网上很多人说，因为这次在家宅着，然后胖了很多斤。然而我就不一样了，我在家待了40多天，从63公斤瘦到59公斤了。这个原因是为什么呢？非常的简单，没有任何减肥的秘诀，就是只要你有一个做饭非常难吃的爸妈就够了。然后我们家做饭呢，不仅是难吃，而且非常的枯燥又无聊。就平均每天都会炖一次白菜土豆，然后平均每2天呢都会炒一次蒜苗或者是蒜苔，就吃的够够的了。那其实我也有给我爸妈做过饭了，就做过一次乱炖，然后我妈嫌做的太淡了，然后觉得不好吃。然后还做过一次炸鸡翅，简直是非常失败，因为我把那个胡椒、辣椒全都炸糊了，整个鸡翅弥漫着一股糊味儿，我家猫都不闻。所以我今天特意求助了一位大厨，来教教我如何做一顿好吃的，改善一下我们家的伙食，也让爸妈真正的见识一下我的手艺。加油，奥利给！我怎么这么好？不要脸。Hello， 乐乐，快来救救我吧，乐乐。你怎么会找到我呀？知道你做饭特别好吃，想让你教教我。你找到我就对了。你是不是演了离开院 class？ 我也去韩国发展了呢。你去韩国发展了？我平均每天会收到好多这样的爱陪，然后我自己也追了那个剧。你家是哪的呀？我家是内蒙古通辽的。东北，是属于东北。对，就是东北，属于东北地区。是你平时做饭吗？少之又少，就基本上做也都做一些特别简单的，就是那种炖菜，就毫无技术可言的那种。好吃吗？悄悄的告诉我。就是我自己觉得还挺好吃的啦，但是看其他人的反应好像也没有很好吃。你的冰箱是不是有很多很多东西啊？好像跟其他人家比起来也没有很多的样子。哇，你的冰箱这么大，又高级又洋气又时髦的冰箱，奢华。其实没什么好东西，知道吗？给你介绍一下，看我们冰箱都有什么啊？剩下的半颗白菜根儿，半颗好久没有吃的西兰花，几根很久没有吃的芹菜，很多颗大蒜。你们东北不是说有一句什么？哇，吃肉不吃蒜，营养少一半。对对对，一个辣椒底儿，可能之前吃烤肉忘记扔了，真是尴尬。这个是什么呀？这个是茄子。绿色的茄子吗？之前好多人没有吃过绿色的茄子，我没吃过，我没吃过，真的啊。我还以为这是什么瓜什么之类的嘞。绿色的茄子皮要比那个紫色的茄子皮好嚼一些。哇！然后我们这边炖菜都是绿色的茄子。你下次来北京带一个给我吧。这一袋是鹅肉。什么？鹅肉？天啊！我第一次发现，我看别人冰箱里面有鹅肉哎。为什么会有鹅这个东西？因为东北很流行啊，铁锅泡大鹅。
鹅怎么叫啊？反正鹅叫特别吓人啊，鹅超级凶，真的假的？这一层就是我最爱的螺蛳粉。螺蛳粉。不仅这里有，这里还有。Oh my god！ 螺蛳粉大户，你现在是？没错，这是螺蛳粉自由。因为我吃过一次，真的是太臭了，我真的是没法接受跟我妈一样哎，是我也觉得吗？很臭，然后从来都不吃。然后我跟我爸煮的时候，我妈就快把吸油烟机给我打开，窗户给我打开。12月初的时候去泰国玩，然后我专门回来的机票我就没有买回北京，我就买到了广西南宁，然后再坐高铁去柳州。真的假的？然后我那一天没有吃任何东西，就为了到柳州之后点了3碗螺蛳粉。 3碗。它因为它分很多，它分有2掺的，然后还有干的那种螺蛳粉，然后还有有汤的。哇！我那顿给我撑的，就撑到就回家走都是这样走，然后第2天就离开柳州，就为了吃这个东西。我今天想了2道菜，我店醉鹅。我跟你说，还有一个螺蛳粉，就是说到 fashion 要说到哪呢？就是法国或者意大利或者是纽约之类的。所以呢，我这道菜呢又会做到一些跟他们相接近的一些法式的一些米其林的感觉。吃的时候我会放上一些就是法国的那些音乐，你知道吗？OK， 感觉特别米其林。OK， 那我们就行动吧，迫不及待了。来吧，来吧。然后现在要展现你真正实力的时刻到了，要切大鹅。Oh no！ 来，把鹅拿出来。我好久没有看到这样的盆子了。非常有年代感。妈呀，这是鹅吗？怎么跟我想象中的长得不太一样了？这是鹅吗？爸，这是鹅吗？爸，是啊。天，这真的是鹅吗？爸，你看看，你确认一下，爸。全家确定是。尴尬。我说这个袋子里边是吗？牛馅是吧？不好意思，播出失误。幸好你发现。我去，放映到现在，发现我们家没有鹅，就这样。